近日，网红辛巴花了5000万请了42位明星，举办了一场声势浩大的演唱会作为自己的婚礼。据悉，这场演唱会加上场地费，总共花费了7000万元。成龙、张柏芝、王力宏等明星纷纷到现场祝贺。胡海泉是婚礼的司仪，张柏芝还亲手送上了自己准备的礼物。演唱会之后，辛巴开直播卖东西，2个多小时的直播营业额竟高达1亿，不仅把举办婚礼花的7000多万赚了回来，还多赚了3000多万，令人咂舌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